达卡的愤怒和悲伤他感同身受，他让达卡不要杀幻姬，因为他是这里唯一把村民当作人的当家人。他不仅会帮村民清理腐肉，还会帮他们包扎伤口。幻姬到底是好人还是坏人，是一个让人回味无穷的设定。达卡还了解到，那个和白狼在一起的女孩名叫小桑，人们都叫她魔法公主。她原本是一个人类的弃婴，被白狼养大后，就与所有破坏森林的人类为敌。而在村民看来，她不过是一个被白狼夺走心智的可怜女孩，但这也不能怪她。人类大肆破坏森林，造成了很多动物无家可归，甚至灭绝成为孤魂野鬼。没一会，警卫发出信号，犬神族来了，小桑要杀死幻姬这个破坏森林的罪魁祸首。白狼利用惯性将他高高抛起，他再用长矛作为支点跳入城堡。从小就在森林长大，他动作敏捷，躲过一次又一次的火炮攻击。达卡劝他回去森林，但他似乎抱定了必死的决心。村民们火炮攻击，小桑很快就从房檐上掉了下来。达卡上前帮助他时，被他挥刀划破了脸颊。小桑要和幻姬决一死战，纠缠中，魔法公主被团团围